我回来啦。妈，你生日快乐。哇塞，好漂亮啊。亲最懂事了哈。还有呢。哇，我亲这是什么？这是我托朋友在国外带回来的礼物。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哎。哇，里面还有口红。好了，最乖了。嗯、我回来啦，亲爱的回来啦，妇女节快乐！叮叮叮，什么鬼？看你经常要洗碗什么的，这个很好用的。哇，很多啊！妈，怎么这么热啊？我为你好啊！为我好？爸，你也太蠢了吧！活该你被揍。Thank you.